胶材上颜色的时候呢，你可以呢，把颜色先上中间色调，不要太暗的，也不要太亮的，那它颜色是有点偏橘子色，再加棕色，大概是在这边吧，我们再红一点，颜色差不多是这样，先试试看，中间色调大概是这个颜色，中间色调我让它再淡一点点好了，红一点好了，好，这个底色哈。那上颜色的时候呢，我们现在使用是胶的源头特征大概在笔触大小你自己去决定的，我大概设定到这么大，不要太大，太大会内格嘛哈。那特征的话，你就大概缩到3左右，3左右。那在刷的时候呢，比较不会有内格现象，其实还是会的，还是会，会内格就很讨厌，真是。再提高一点，我把它设定到4.0，4.0比较不会了来，那这个断笔也没关系不像我们上次在画了一个什么，画了一个麦克笔断笔不行，那没关系你尽量断重新来都没关系，对哈。那把所有皮肤的颜色呢涂上去，当然叠到地方也没关系就画上去吧。这边其实是头发跟皮肤的交界处你把它涂一涂，把它涂一涂，像这样。好，那检查一下有没有漏掉，像耳朵这边有没有漏掉的涂一下。好，再检查一下，这边太薄了补一下，我这边漏掉了。好，把皮肤的颜色呢，充分的画上去，可以吗？给对啊，这个圈了好，来第2层我想要上深一点的颜色。那据我们观察，应该就是在这个位置这边更深一点颜色，大概这个位置这边这边1层，还有旁边这边好，还有手的底下侧面这边比较深我们用这个颜色，原来颜色笔尖轮把它打开我现在设定在我们的笔尖上面，不然按 Ctrl 加 Alt 加1也可以那我把它颜色变深一点，这样那这是笔刷呢，稍微缩小一下先试探性的试试看，比如说大概是在位置上这边这边不用太小心，没关系因为到时候我们超出去的部分呢，到时候我们都还可以再处理像这边应该也是要比较深这边也是这一块比较深，你就大概的先观察一下，这边的话应该就没那么深了像这边整块好像手的话是这一块，没有稍微比较深一点那像这边这边这地方侧面笔刷再缩小一下侧面这边这边也是这个形状上也把它画一下你现在在画的时候呢，不用太小心，我们现在只是在做那个大的色块的调整你不用太小心。不过我这也太不小心了，对不对？因为简直已经到乱画的地步了，对吧？好，因为我用的太暗了所以说这样再加深的话，其实应该是一定要开始变亮了才对，好吧？那如果是这样的话，算了错就要错到底，人要有志气，对不对？要错到底，来，那深的地方补一下比如说像周围这边应该是比较深，对不对？观察一下嘛，边边也是比较深你把它补一下。耳朵这边当然也是我先都把它涂一下。它的光点比较讨厌的就是它打在正面它是打在正面的所以说颜色比较不容易抓我把它抓边边这边好，那眼睛的部分呢，因为它光打在中间的打在正面，所以说眼睛的光线呢，其实大概是我们换小笔，大概是这样而已了而且它还有眼袋，对不对眼袋我们等一下把它处理一下。不过现在先不要理它先画出来，这边应该也是比较深的颜色。对大概这样。这个眉毛
这块应该也是比较深的颜色了哈。头发的厚度，眼睫毛的话这边哦，我把它眼睫毛的颜色稍微涂一下。哦，那么鼻子这边，嗯好，嘴巴其实可以先不理它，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用口，然后你现在要直接啊这个上去的话，其实也可以了哈。不过其实就不是那么明显，那这样好了。好，好，那再去观察一下光的效果，大概是在这个位置上，这边应该也有，对，哦，这边一点点，鼻子，这边，等大家远一点再看的，再看，好了，差不多是这样，我这边再过来一点点啊，这个我拉高一点好了，不要浪费空间。好，手的话应该差不多是这样。好，好，来，你先上第一层颜色，好，上去，好吧？好，它的这个明暗度呢，先把它处理出来，可以吗？好，处理出来，来给各位哈，像这样。那么，好，打开啊，在我们的动画里，不是动画，在这一层哈，在我们的这一个效果底下的色调控制里面有一个叫调整色彩，啊，这一个，啊，不过它预设值已经有把它重设，啊，把它弄回来，啊，可以在这个地方呢去调整色彩，我希望它调亮一点点，啊，调亮一点点，啊，调高一点点亮度了哈，这样，啊，那彩度提高一点点，我觉得彩度不太够，啊，那么色调偏移一下，啊，阿凡达跟加西洋对哈，啊，弄错了啊，赶快弄回来，不过我弄不回来了，啊，好了，这个归零就是回来的对吧？那么不过我这边应该好像彩度调太高了啊，再调亮一点，这样等于说可以再去调整一下啊，调整一下。不过我觉得它的拉把做的很不好哦，一拉差不多。我这边看一下，不能在这边滚动了，这是太讨厌了，好吧？好，那我知道用手动来调一下，这个是要负的还是正的哈？真的这个会记得一件事情哦，你在拉的时候它是不会变化的，要放开才会，对吗？好，这是我觉得它有点慢半拍啦。好，在拖曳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呈现出来，要放开才会，实在是有点讨厌哦。那一般像你在 Photoshop 底下弄的时候，你在调整的时候它就已经会变颜色，它不会，它要放开才会。好，所以说真的很难拿捏到底是要停在什么位置上。这边好像太黄啊，这边好啦，先降好了哦。这个颜色还是有点怪怪的，彩度降低好了，好这样啊，亮度再提高一些些，好，好，确定，好，等于说我把它的亮度呢稍微调高一下啊，调高一下。那我现在呢要针对细节呢稍微再去处理一下了啊，细节，所以我把它这边放大一点啊，好细节，好，像我们刚才画的时候呢，并不是很认真，好去处理它，所以说现在呢，我们就要稍微认真一点，好，那笔刷呢当然要稍微缩小一下了，我这边啊，把它细致的处理一下，比如说像这边边边这边哈，啊边这边我要细致处理一下，好，那像底下这边，其实我这边呢我不太想处理的，那处理起来有这个好像怪怪的哈，好了算了算了，还是处理一下，中原味，我吸这边 Auto 键按着，把变低管之后，好吸这边我把这一个。好，稍微处理一下，就是这边是亮的嘛，底下是暗的，对吧？我把它稍微处理出来。好像这个也是。这个阶段呢，等于说我可能要去确立一下，啊，比较精准的范围出来了哈。那这边其实鼻头应该要再下一点，这边你时间差不多了，这是，这边也是应该有点亮度，这边也是，那底下这边，把亮度再留出来。等它一下哈。